亲爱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晚上好，欢迎您收看匈牙利新闻节目，我是主持人季以成。节假日期间接种新冠病毒疫苗需要提前预约，但预计一月份会有更多的疫苗接种行动日。在本周末结束的最后一场行动中，大多数人申请了加强型疫苗，超过300多万人接种了第三剂疫苗，幼儿疫苗接种行动也将继续进行。专家警告奥密克戎突变体的危险性，并强调第三剂疫苗的重要性。教皇方济各也加入了公共媒体的慈善活动。天主教大主教通过在莱格兹基金会拍卖一尊圣约瑟夫雕像，支持因新冠病毒而成为孤儿的孩子。项目经理对 ME 电视台表示，他曾在一封信中请教皇支持今年公共媒体10周年慈善活动。普世救援组织爱心活动已经开始，直到圣诞节，每天都会向有需要的人分发1000份热食。该组织的通讯主管对 ME 电视台表示，每天上午11点开始分发热食，并遵守流行病学规定，还试图用加热的帐篷和圣诞音乐来取悦那些需要帮助的人。希尔多彼得宣布，匈牙利正在向菲律宾加勒比地区提供500万福林，用于为该地区最近几天遭受毁灭性台风的困难家庭组装食品。政府将额外向天主教教区提供1500万福林，以修复他们在风暴中受损的教堂。星期六晚上进行了一场特殊的救援行动，一辆汽车开进了电车隧道，汽车被卡在铁轨上，轮胎被刺破。这一次没有消防员或救护车到场提供帮助，只有一辆电车被派往现场。肇事司机说，他只是按照导航的指示行驶，所以他开车进了隧道。今天的新闻节目到此结束，匈牙利国家电视台提醒您注意接种疫苗，保护彼此，谢谢您的合作。